由西蒙政府所成立的元老理事会宣布，将会另外设立一个由五个人所组成的体制改革委员会。目前当局已经拟定了这五名成员的人选，而他们都是退休法官和法律专家。往后体制改革委员会将会把体制改革建议提交给元老理事会过目，之后再提呈给首相敦马哈丢。元老理事会发文告指出，新成立的体制改革委员会将会由五个人所组成，他们分别是退休法官和法律专家。当中受邀担任顾问加入体制改革委员会的包括上诉庭退休法官 Dato K. Siwara、 上诉庭退休法官兼人权委员会委员 Dato Ma Yong Gui、 爱国者协会主席 Dato Mama Arshad 退休准将、马大法学教授 Dato Sha Asalim 名誉教授，以及国家人权协会主席 Dato Ambiga。文告中提到，体制改革委员会成立的目的主要是希望这五名顾问能够向政府提供在经济和金融方面上的建议。元老理事会认为，假设没有体制改革，单靠经济技术改革是不足以带来任何改变，所以当局才会有意设立这个体制改革委员会。